没有人点了灯，然后用器皿盖住，或者把灯放在床底下。总是把灯放在灯台上，使进来的人能看到亮光。任何掩盖的事，总是会被张扬出来的；任何隐藏的事，也会被显露出来，为人所知。你们应当留心听，因为凡是有的，还要给他更多；凡是没有的，连他自己以为有的那一点，也要全部夺去。老师。 你的母亲和弟兄站在外面，他们想要见你。听了道又尊行的人，那就是我的母亲和我的兄弟了。